今天和3位绝世大美女吃饭有什么感觉？我的心情非常澎湃。周末愉快，真好。这是哪3位美女呀？早都到了。呀，旗袍闪电美少女，背带裤美少女，牛仔服美少女。不是背带裤吗？头顶上还别了些蝴蝶结。今天没有卡粉哦。印度飞饼，你的最爱。对，现在香蕉饼，这个是韭菜鸡蛋的，这个是菠萝的，咱们在103刚订的。这个地方就很好嘛，是不是？像什么像？我要辣的。香辣的。麻辣的那个辣死的那个。啊。我吃那个花椒。好，花椒一个，番茄一个，菌汤2个，然后辣的1个。调料就咱们秘制调料，好，虾滑、鱼滑、牛肉滑，吃虾滑吗？这个虾滑和什么？虾滑吧。它这是3拼的，三拼的就是量小一点，那个是大一点，那就3。那就3拼吧。你说宽粉有没有那个叫什么？苕皮有嘞，要个苕皮，那就不要宽粉。我给你点了啊。它这个菜是能双拼，是吧？就是2个在一起拼，量是全部减半的，但是就都能吃到。正儿八经山西人。对，谢谢。带这个小裙裙，显得很洋气。我们都深色。你不是不带，我怀疑你是等了套不进去。好，我的仙人啊，呀，这生意真是好呀，真没吓人呀。你瞅瞅，拉达都是人，哎呀，你瞅瞅人家这阵势，好，我的仙人啊！最先说的是我的点的手切牛上脑，哎呀，鲜切的牛肉瞅的就是美扎扎的了，哎呀，这个是你们这儿自己，咱们的自制做的，手工自制啊，手工自制，哎呀，还配了些小蘸料，牛肉滑、鱼肉滑、鸡肉滑也上锅了，蔬菜双拼。贡菜和笋片，真好呀！哎，前面的西冷刺身来了，冒着仙气就来了，给你们放到那个仙气里面，就是仙气飘飘的感觉。这老大的空调咋付了呢？真是不费眼呀！这是我们宁宁同学最爱吃的西冷刺身，多蘸一点，好玩仙人。哎，说起了，分别都说起了。最后1万也快说起了，没上去，蘸太少了，劝吗？蘸一点点都劝。叫我也尝一下这个西冷刺身，哎。别哭，也很辣，真。好，我爱仙人，牛腱心来了，安格斯牛板腱，这个肉煮完以后很厚。而且奶香味十足，你们可以说一下。现在为大家介绍一下咱们云南的鲜菌组合哈，黄色是咱们的黄金菌，白色的是咱们的绣球菌，这个珊瑚菌，这个是咱们的虫草花，这个咱们的鸡枞菌，这个是鸡松茸。这个菌呢，它就是云南鲜菌，这个黄金菌呢，涮食时间3到5秒即可，其他的时间长一点都可以。祝您用餐愉快，谢谢啊，不客气。我点的整条黑鱼片来了，然后这么叫这些姐姐倒些热乎，飘个仙气，真好。好，整条黑鱼片是大家年年有余。好，谢谢。这个黑鱼片是我的最爱。来吧，仙人们，你们尝一尝这个整条黑鱼片，放到锅里面，大概只要卷了变白了就可以捞出来，它一个拱的你就可以吃了。互敬互爱，真好。再试下这个手切牛上脑鲜肉，这个就可以了，沾些粉。姐，光弄一小碗那个小米辣吧。啊，谢谢。对，那还好吃。姐姐，过来吃饭的时候一定要一碗这个，配着这个饭肉就很好吃。好仙人，我给我加了这么多肉，啊，我真是一个好男人呀。吃肉。这个是安格斯牛板腱，然后把这个小料浇在顶头。如果你直接在里头蘸的话，可能会把果仁含日它了。然后再放上2碗小米辣，我先赶紧吃上一口。好，我的仙人，细嚼慢咽啊。本来我能一口给它叠了的，但是我这两天生撇着了，煮过了，都煮成擂台了。谢谢老鹅，老鹅这样的男人，谁不想嫁？我都想嫁的，但是我是男人，真好。我们今天是互敬互爱局吗？对，今天多吃点牛肉，明天去了健身房造起来。对。啊！我操，这一筷子屌呀，就拧不吭吭，美美叠了一筷子。还是我们郭主任会吃。江马大概瞅了一下账单，800多已经进去了，这是心态呀。好，我的仙人啊，起码都快8点了。
然后呢，眼罩还是买的。哎呀，这个生意啊，瞅着真是气人啊！我以后有钱了，我也要开一家。我这现在在电视台店的。周末愉快，真好。这个也拍了不少了，然后呢，我这边就开始削铁吃呀啊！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下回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